你现在就是要把学校里学的理论很好的跟你实习当中的结合起来，然后就运用到我们这个社区，就是科学的护理要很好的进入到千家万户。你们是我们的未来的接班人，你们要努力，通过这一次你就知道你所学的东西是不够的。眼前的这位老人名叫张金元，每次带领由医院护士及护理专业学生组成的团队成员进社区开展志愿服务前，他都要语重心长地跟大家讲解注意事项，传授护理理念。今年94岁的张金元是新中国第一批护士，从事临床护理70余年，退休后发起成立志愿服务队，继续传递自己的护理经验与理念，带领爱心奉献团队坚守社区一线，无偿开展预防保健、公共卫生、健康宣教、临终关怀等活动，于2003年获得第39届南丁格尔奖。在今年7月举办的国际护士会大会上，张金元获颁2023年国际成就奖，该奖项是全球护理界及健康领域最负盛名的奖项之一。而在他看来，这个荣誉是国家的，属于520万中国护士。老师啊，这一次我深有体会，我们如果不是在基层做得好，人家不会认可我们的，所以我永远不会停下来，再不会走，我都要走上去，这样就会带动大家，我们要努力，一定要在我们的全世界护理行业里面走在前面。大暑时节，高温天气丝毫不影响张金元带领大家开展志愿服务的步伐。我每个礼拜都来跟你讲，你人流来人，然后通过他们就传递，因为他是真正我们的接班人，我们就要做表率啊，你就坐在这里嘴巴讲，你要下去啊，身体力行，你要下去，他们要跟到你下去，该怎么做你就怎么做，做得不好我就要提意见，事先我要跟他讲过，讲完了过后要他自己体验，体验完了要有他汇报，汇报完了以后我还要跟他说你错在哪里，对在哪里。张金元坦言，自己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将科学的护理知识与理念送到每一个需要帮扶的脆弱人群手中，需要更多的年轻人加入，和全社会一起努力。截至2023年，他所带领的志愿服务队伍从最初的17名退休护士发展到现在的近2万人。要普及这个科学知识，让到家里的人能替代做，光我们做，我们不能24小时跟着他，只有他的家人才会24小时。所以这两个人一看，我们都知道他们的家里学到了很多的这个帮忙训练的东西。采访最后，谈及自己的三个梦想，张金元的眼神中充满期待。三个梦想最主要就是我们国家是老龄化了，所以你就要培养老人新的健康观，所以我们要培养100个这样的新的健康观的老人。第二个梦想是我应该说要把这个年轻人带动起来，让他专业于我们这样的为社会服务的这种思维，我能够培养100个这样的，从他入学一直到他工作4年以上，他都能从事这个行业。第三个梦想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这样100个那样100个？问题就是要培养什么人呢？我这个队已经有3个南丁格尔，我还要成为南丁格尔经摇篮的团。